大家好，我是青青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菜鸟青青的《仙界战场》啊。不同的是，今天的主角不是大家熟悉的青青紫金，而是另一个分身，叫做悠悠我心。啊，这句诗来自《诗经·正风·紫金》啊，是青青紫金，悠悠我心啊。大家熟悉一点呢，有看过曹孟德的《短歌行》里也引用了《诗经》里这句话：“青青子衿，悠悠我心，但为君故，从今至今。”说着说着，比赛已经开始了。看一下我第一个对手有仙人鸣人、仙人自来也、地狱道，还有。水主，这个套路不是非常的清楚，应该是叠毒队，毒火队，因为对方有地狱道，而且鲜明的分身又很厚，这应该是一场就是比较耗时的比赛，应该会打很多个回合。先杀掉了他的鸣人。啊！但是很不幸，我的团藏被他的狗给撞晕了，这个真的是太意外了。这种情况好像很少发生了。哎呀，我脑子有点发昏了，没有用。哦，对，刚才我已经用过风雷掌了，所以再不能用了，不然的话可以打断他的地狱道。他地狱道复活了鸣人，这样很麻烦。没关系，我再给他来一个风雷斩，如果能把他秒掉就好了，因为我带的是武者的杀意。不过现在还是比较有优势，只不过是可能在短时间内无法结束战斗。最少都要等飞段复活以后。因为他这个地狱道的治疗能力是非常强的，而且可以解两个不良状态，这样打起来会非常的难。现在水主都该放鲨鱼了，他这次打的是我的飞段，而且把我的飞段混乱了。哎呀，这飞段砍自己人也是很痛的。虽然他要砍自己人，也要保护他一下，不然的话他就死掉了。砍了团藏一下，真的是非常的狠呐、啊。接下来对方的仙明奥义，不知道奥义的是谁，反正是团藏是肯定倒了。然后三传奥义，也是打倒了仙明。然后看飞段这一下能不能打倒水主，没有打倒，最后被擂主的风雷斩打倒了。我第一场就耗费了很长时间。由于我的这个分身悠悠我心的战力只有5万出，比青青紫金要低很多，所以。打起来没有青青紫金这样顺畅，这个对手就比较容易一些了，75级，战力2万多，我争取快一点把他打败，先飞段奥义一下，没关系，有根性，随便打，然后擂主的奥义可以下个回合再用，或者看他哪个单位的血量比较低，也可以用风雷斩来补刀。哇，被他一刀砍死他们全部，哇，真的是意料之外啊！这说明就是说这个阵容比较适合仙界，它可以快速的收割，如果碰到。战力不如自己的玩家可以很快，哇，这又是一个55级的，
啊、哦，真的是，可能是最近开心服的步伐真的是比较快，低级的玩家降多了，哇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，这个超出了我的想象了，都已经。继续寻找对手，因为我的这个战力比较低一点，所以我就是先打一些战力比较低的，然后积累一些分数，如果有高战来打我，那我就没有办法了，我就只能应战了。我的飞段还没有奥义啊，哦，直接打倒了他的风主。啊，也是一个回合就结束了。看看我已经四连胜了，然后再继续打，打快一点。我估计赢了这一场就该有高战来收拾我了。啊，这个等级很低，但是阵容很好。啊，有图影鲜明啊，这我59级的时候用的忍者可不是这个样子。哇，又是飞段一个奥义就解决了他们的全部啊。看一下这个对手吧。这个哇也49级，怎么一个低过一个，真的是啊。先把他的火主打掉，因为怕他有定身。然后飞段奥义，哇，解决全部，好强！哇，已经六连胜了，看看，哇，有一个战场的霸者来了，这是来打我的吗？哎，不是。是别人，他怎么向我？我以为他向我跑过来，以为是来收拾我的，结果不是，也是一上来就奥义，先打掉一个是一个，然后因为他这个有伊鲁卡给木叶忍者加防御还有护盾，所以很难一个回合搞定，然后鸣人分身又这样多。所以比较麻烦。奇迹说着，不过下个回合就可以搞定了。雷主风雷斩他，应该可以把他带走了。是的。哇，没有出刀，只是放狗就把他咬死了。我有预感，我觉得那个义曲大哥快来了。哦，果然来了。他一看他的架势就是直奔我来的，哇，这可是真正的大哥，你不要看他的级别不是很高，等一下我给大家收一下他的战力，大家就懂了。哇，一上来定身了黑飞，哇，又开盾，真的是令人非常的绝望。然后他的黑飞奥义，哇，哦，团藏开奥义啊，来不及了。哎呀，团藏为什么呀？他自动，因为他那个目标失去了，所以他就是给血最少的。看见战力了吗？96K，就是96,多么恐怖啊！我靠，这是大神呐、啊！不要这样欺负我，大神。好了，我的连胜阶段就这样过去了。下这个阶段我要去找其他阵营连胜的选手挑战。虽然可能会被打到很惨，但是不连，因为分数已经被打断了，要打厉害的分数才多。这哇，行 ,51K 战力。哦，我错了。啊，仙宫没有人家快啊，我怎么可能疯掉啊，疯雷斩疯不掉啊。浪费了。哇，他在狂打我的飞段啊，哇。
而我雷主还没有行动，没有办法加查克拉，团藏也不能奥义飞段，我不要打死我的飞段呐！坚持住啊！好了，你死不了了，团藏可以奥义你了，这样你可以有比较多的血到下个回合。然后下个回合我想想我怎么办呢，用三传先奥义吧，三传奥义他的人间道。啊，他的队员都好硬啊。好的，奥义他的人间道可以打断他的人间道。不错，这样定身的打吧，只要你打不死，血越少攻击越高。然后好，看我飞段奥义你应该可以。好的，砍掉了他的人间岛，太棒了。好的，又砍倒了他的雷主，不过让他的团藏给他的修罗道加了奥义，修罗道又复活了，不过没关系，我的雷主还是比较硬的，还能扛那么几下。不过他的修罗道在团藏这个结界的加成下，肯定是攻击力也是非常的强的。没关系，我的风雷斩好了，先封了你的修罗道，不许开炮。好的，哎，这个就是卡的关系，还没来得及摁奥义就被人家定身了。啊，不过不影响大局，团藏打倒了对方的团藏。我还是尽量找一些比较能打的对手打。哎，这本来想打这个战场的豪杰的，结果没有。再找呗，看一下这个对手，80级啊，虽然级别很高，但是战力很低。哎，没关系，快快的打发了他，我再找下一个。这个都不厉害，看我飞段可以砍死他几个人。奇迹，一刀下去也没怎样。没事，我补个刀，有武者的杀意。哦，我还没来得及拔刀呢。行了，下个回合可以结束了，只要风雷斩相邻就可以了。克莱也会被狗撞死。好的，又轻松的获得了一场胜利。现在我要去追杀比较强的选手，还哦，战场的霸者，别让他跑了。跑过去没点到，哎，还是有人来打我。哦，这位绯村剑心，大家都看过这个漫画吧？是很古老的一个漫画，很帅气。他，我知道他一上来就要开雷凯，所以直接封雷斩他。哦，他带的是暗杀剑，要知道你带的暗杀剑我都不用风雷斩，随便给你砍，因为有团藏就是不太怕暗杀剑，但是如果你一闪的话就不一样了。奇迹，好的，一下子砍倒了阿斯玛。然后下个回合三传奥义他的懒，那蓝也没奥义出来就死了，然后给飞段加了一个奥义，就不怕被雷主砍死了。
应该是等到飞段行动的时候一刀就结束战斗了。帆船不用动手啊，好的，一刀砍死咱们啊！这场打得很顺畅哦，他是六连胜，绯村剑心六连胜。哎，这位战场的王者大哥，我来挑战你一下。战场的王者啊，是这个阵容倒还可以，但是打久了可能会强。但是爆发力可能不是非常厉害。那个三船就这样倒了吧，应该。本来想补刀的，没有补刀的机会。哇，一刀！哎，我封了一盏他的图影，应该可以。算了，可能来不及了，下个回合再打也是可以的。哇，今次这一脚踩下来还真是很痛的。好的，结束。啊，这就是战场的王者吗？现在果然心符开的太厉害了，我再随便找一个打吧。哇，这个对方的阵容好像不错哦，有三代图影半藏，二代图影啊，是一个图影师徒队。没关系，那个山叔鱼放毒的话给你放，我不是很在意的，因为有根性嘛。好的，船藏应该没有那样软，只要不中那个麻痹就可以了。哎，这回这个图影我不能忘记补刀，第一回合就把你补掉就完了。然后半藏行动解除了他们的一个不良状态，然后下个回合开始，那就是雷主风雷斩他的图二代图影无，然后他就不能奥义了。然后三传奥义，奥义他的博主应该可以带走吧？没带走，太遗憾了。那只剩下半藏，没关系，半藏给你再让你吃一个风雷斩。好的，这场打的也很顺畅。继续，不知不觉五连胜了。哎，这是谁在追一个有怒气的，在追一个没有怒气的？我看一下。哎，这不是就是刚才跟我打过那个阵容哦？的确是他的仙宫快过我啊，所以给你开雷凯了。我这回不封雷斩你了，但是我半藏要。我说错了，飞段要奥义。哇，这一通揍，那连击真的是厉害。因为有人间道嘛，他给有轮回眼的友军加的那个连击率真的是很高。奇迹，好的。这样飞段又复活了，有很多血，然后下个回合还是三传奥义他的人间道啊，修罗道打了三传一下，但三传表示我的技能免疫打断，真不好意思。人间道只有一丝血
他们又在欺负我的飞段啊、哦！风雷斩，风雷斩他的修罗道，他又干掉一个。奥义他的雷主啊，他的雷主复活了，我风雷斩他的雷主，然后飞段给他们上个标记，不过飞段倒下了，很遗憾。哇，他的雷主的攻击力还是很强啊，因为他还是在顶着结界。这个仙攻比我快，真的是没有办法了。不过我的雷主就算倒了也没关系，赶快给雷主加个奥义，省得他被打死。应该打不死了吧？他的团藏先倒了，然后我的三传奥义，再加上飞段奥义。你的雷主能挺得住吗？挺不住吧。啊，第一次和他打的时候是因为有点发昏，没有搞清楚仙宫的状况，所以比较打得有点手忙脚乱。看一下这个哦，风主的阵容啊，有那个雏田大姐头啊，这个是我很怕的，我很怕跟风主打。我先把他雏田封学掉。省得他等下封学我。因为别人都不怕，就怕团藏嘛，团藏被封学了就麻烦了，救不了人了。哇，他的盾真的很厚啊。哼，因为我是看清楚他的雏田没有护花使者，所以实在没打。所以开场对方放进场技能的时候，一定要仔细看清楚谁给谁加的盾，盾是多少，要尽量搞清楚，不然的话自己会很被动。我是三传奥义，他这个火没有关系，最多是点燃我的团藏。我先把他雏田干掉。哎，已经结束了呀，这样快。我是阵营里面排名第二，因为我先拿到了一个封印卷，成绩还算不错吧。然后看一下排名。仙界啊，排名第一，战场的霸者，我的青青紫金开自动排第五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青青，再见。